老婆，今天吃什么啊？要不我们去广东吃个煲仔饭吧？我没听错吧？你吃个煲仔饭还要去广东吗？我在家就给你做了都。你做的煲仔饭好不好吃啊？放心，肯定好吃。有什么要准备的吗？准备吃就行了。想念如你温柔过境，才发现原来花开都有声音，只要你在我生命途径，才不怕时光匆匆如旅，是幸福在我耳边低语，才忘了寒风不曾停下足迹，直到我走遍半生四季，才懂得风景都不及你。我爱你就像风走了千万里，从不问归期，像太阳升了某去，无论朝夕。我爱你就像云飘了千万里，都不曾歇息，像白雪肆虐大地，茫茫无际。我爱你就像飞蛾扑火那样的无所畏惧，像故事黄花堆积，风吹不去。我爱你就像江水连绵不绝，永不会停息，像荒原野草初生，燃之不息。煲仔饭好了，老公，你这么快就做好了呀？是啊，我还做了两个口味了，你看你想要哪一个？那我就要你手里的那个吧。选好了不能反悔哦。哇，老公，好香啊！我要看看你那个。嗯。排骨啊，我要吃你那个。行吧，你吃这个吧。嗯，好。我吃这个。嗯，老公，这排骨好香啊！你那个怎么样？也很好吃啊，这样不用做广东了吧？嗯，不去了。时光匆匆如旅。是幸福在我耳边低语。